隆市议员童祖伟特别拍摄影片，说明爱二路骑楼高低不平的状况，对行走民众，尤其是长者不够友善，呼吁基隆市政府进行整平改善。有很多状况，尤其在五六日假日的时候，我们在这个骑楼是非常多人在走，而且是高高低低，高高低低，所以最后就会变成很多观光客直接走在车道上。这是白天平常日的照片，一般假日的时候，我想大家都有印象，包含我自己的妈妈，市长的妈妈，都常常在这边行走到仁爱市场。重点是我们这边非常多的老人在走仁爱市场这条路，所以我想好走呢，是一座人本城市最基本的一个状况了哈。那不要让老成为一种生活的歧视，因为我们开发很早，本来就地狭人稠，所以骑楼高度高低不平，我们希望可以尽速来改善。那基隆市的人口是老年化居北台湾之冠哦，全台第五，所以我们希望说我们的街道除了是日常市民的日常生活和共同记忆，当然它最需要的是安全跟舒适。对此，基隆市政府都市发展处长徐元新表示，第一阶段包括国门广场及忠义路部分只剩最后一里路，明年度将从忠二路继续进行改善，接下来则是爱二路等路段。忠二路我们现在的规划是希望今年底就送，我们现在正在已经画完图了，同意书也拿到的百分比还蛮高的。好，那现在正在做的事情是那个送营建署的工作，那所以送的话，那个如果营建署那个同意的话，是明年度会给我们工程预算。那接下来就会爱二跟这个东岸部分会选取一段开始去先去争取预算。至于童祖伟建立爱二路单侧汽机车停车格取消改为人行道，基隆市长刘昌回应要从整体考量，目前仍有老旧桥梁需要改建，不过他也认同童祖伟步行城市的理想，从长远来看，部分区域无车化是终极目标。最终基隆市的市中心趋势应该要朝向某些区域是可以朝向一个无车化的这样子的方向去努力，这是没有错，那也是我们现在逐步在做处理的，但是这个可能没有办法一触可及。童祖伟也同步关心南龙路、仁武路的人行环境不够友善，尤其位于仁武路旁的第一分局与旧仁爱区公所这栋大楼是否有整体改造的可能。刘昌则回应，第一分局是否原址重建或是异地新建仍在思考评估中。记者张启腾，新闻报道。